最近钓鱼钓上瘾了，钓的都不想回家了。那在搞地盘，准备夜钓。我今天不在这里钓到5条大草鱼，我就不走了。行，我相信你可以的。在这个地方绝对鲤鱼多。没钓螃蟹带点那个枯饼过来。这不是我干的活，你来。我看一下你钓什么鱼了啊？好。今天晚上他妈晚上就这个哈。鲶鱼啊，吓我一跳。有鲶鱼啊，可以不错。在地。这位钓鱼也是特别下功夫啊。看到了两个小伙子钓到鲶鱼了，晚上我挑战蚯蚓啊！收徒，快点，过来干活。我说的话。快给我收一下基地啊，帮我点赞哈。这你老妈叫你去地里那个除草，你没使劲哈？说你自己吧。啊，是我自己，我不干这个活的。好像你老妈叫你去，你会去一样。钓蚯蚓，老二在下面钓草鱼，螃蟹在桥下也是在钓蚯蚓，钓黄辣丁。我在上面看有没有啊。刚好这边有一个路灯，挺光的，漂亮。黄辣丁终于上了一条，等了半个小时了。第二条，好兆头，看今天晚上能搞一晚不？挺漂亮的啊。你们是来找狗叫的吗？没有吗？那边钓寂寞了。来我这边钓，我这上了2条。昨天晚上3个人夜钓，就我钓了2条鱼，螃蟹跟老二都没钓到。今天白天接着战。小鲫鱼，金黄的。最近这2天钓鱼上瘾了。失误。我们又来这条小河钓鱼了。这个太阳啊，刚好在对面。我这个钓箱反着放，不然会热死。现在又变成阴天了，估计要下雨了，好闷热。小小的黄辣丁，估计要下大雨了。鲫鱼进去，就忘了带鱼护啊！今天打雷了，好大的雷跟闪电，吓得我赶紧跑进车里来了。闪电就在我面前闪，吓死我了！我还躲车里安全点，等过了这阵雷，我再下去。估计要下阵大暴雨了。刚刚下来上面刮了一条啊，这边有点鲫鱼啊，跟打雷一样，有点吓人。我钓了5、6斤呢，收个屁啊收！好多货，800斤，快来！收干了，真的，打雷太危险了。我这条5条鱼，2条黄辣丁，3条鲫鱼，电闪雷鸣的，安全第一。他们都收干了，我也收干。螃蟹钓多少？2条啊！今天就我钓最多了哈。这么个一碗要不要？要我放了？我都放掉了。我这有5、6条。我这大草鱼都放掉了，我不要了。牛，你这个的。我骗你干嘛？放这，你这来。安全第一，回家。我一条辣了。